欢迎收看今天的北美地方新闻，我是孙艺琳。新闻的一开始，首先带您快速浏览北美各地的最新要点新闻。第18个月调查后，加州红攻击行动逮捕41人。加州总检察长罗布邦塔与执法合作伙伴一起宣布，针对莫塞德县街头犯罪团伙的红攻击行动已经成功结束。经过18个月的调查，行动最终逮捕了41人，缴获了60多磅毒品，并没收27支枪支。犯罪嫌疑人面临杀人、杀人未遂、贩运枪支和贩毒等罪名。邦塔表示，解决有组织犯罪街头帮派危机的工作是拯救生命并使社区更安全。在解决帮派活动之前，我们不会休息。4月份个人消费支出指数符合经济学家预期。美国商务部经济分析局周五发布的报告显示，以个人消费支出物价指数 PCE 上涨0.3%，较去年同期上涨2.7%，符合经济学家的预期。商务部表示，商品价格上涨0.1%，而服务价格上涨3.9%。波动较大的食品和能源价格分别上涨1.3%和3%，但另一个通膨指标消费者物价指数 CPI 却显示出更高的通膨数据。加州 DMV 走向数位化，申请速度快，等待时间短。加州 DMV 正在采取措施简化其服务。自6月3日起， DMV 将强制要求某些申请项目必须透过自助服务完成，包括简单的车辆登记更新，无需亲自前往驾驶执照更新，索取车辆登记记录副本，请求驾驶执照记录副本，以及更换丢失或被盗的驾驶执照或身份证。近年来 ，DMV 已将众多服务数位化，使得90%以上的申请可以在线上进行。有被假死和窒息危险，150万个成人携带式床栏召回。由于使用者可能会被困在床栏与床垫侧面之间，造成被假死或窒息死亡的风险。Midland Industries 宣布召回成人携带式床栏，召回的床栏型号为 MDS6800BA 和 MDS6800BAH。消费者应立即停止使用，并联络 Midland 寻求退款。目前已收到2起与床辅助杆相关的被假死报告。中听中望整理报道。